是一个真真正正做市民的代表，无唔对，非常的感谢，对，何谈黎明，要你同款，做代表，种种的支持，感谢咱的邱医生，要交咱这个卡片，来送予咱的邱医生，感谢你，谢谢，未来的四年。啊！这个卡片，罗老师，我放伫胃内底，放伫胃内底，有看到无？有看到无？爱人民的柯志恩，感谢人民讲话，两脚站起，代表人民的讲话，人民的讲话，人民讲话，相当感谢。今麦要来代表咱的人民发声，高雄市长柯志恩。谢谢大家掌声，鼓励鼓励。谢谢，感谢。谢谢阿姨，谢谢。感谢感谢，这阿姨讲的就是俺真正是大家人的心声哈。各位乡亲士大，大家好，大家午安。啊，今仔日不管安怎，一定要赶到阮邱宇轩的这个场。你看到阮的罗友志站在这无？我跟你说，罗友志吼干掉俺国民党吼，干掉咱不知偌久啊！今仔日才站到阮国民党提名邱宇轩的边啊！你会知影俺邱宇轩，不管是国民党诶，啊毋是国民党诶，还是要干掉国民党诶，总来甲阮支持，有搞无？有搞无？哇！谢谢。怎么样，罗友志，这个公平吧？要说服我不容易。我们的战斗蓝教主能够专程南下。我们的罗友志，我们的电视名嘴可以专程来南下。柯志恩呢，感动感心，一定要赶到邱宇轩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我们高雄最强的战将，打中对不对？对。伊堂大公，伊敢会比因爸爸搁较有名？伊不止比因爸爸较有名，伊即马是全国有名的。你啊看绿营的名嘴，你电视安怎甲伊讲？伊讲啊，准备选邱宇轩，高雄人都有变作中国人啦。阮邱宇轩有搞无？选到伊会当变作全国的人物呢？哎，全党打一人呢？按高雄市议员有啥人像邱宇轩这种待遇有无？伊是靠甲要死的，我是甲伊安慰讲，无要紧啦吼。全国无像你一个高雄市议员会当互人干掉到安尼啦，你应该感觉光荣啦，对吧？感到光荣嘛。所以你为什么每个人都要针对邱宇轩？你也总有看伊的积损，你也看伊的证件，你也总看伊为陈其妙提出来的质疑，你就知高雄议会袂当无邱宇轩。伊传承他过去，伊我甲大家讲一个秘密，伊是我的学妹，哈，伊是我的学妹，硕士的学妹了，哈，博士他还在努力当中了，哈，伊本家计要继续读册，但是囡仔生三个无法度了，哈，无法度了。像柯先生哈，读册了开始生囡仔，哈，你也知影生囡仔计要顾学业，哈，所以我两个论文总袂抄，好不好？我是东西专门很认真的就在学校写论文，哈，这是要甲大家保证。今天柯先生站在这，邱宇轩对我来讲是一个足重要的机缘，是安怎呢？因为我拄来高雄。邱宇轩第一的站出来力挺，第一个站出来力挺，佮甲大家讲，阿伯要选要高雄市长以前，伊敲电话来，希望我会当落来，伊甲我分析足侪高雄的生态，所以邱宇轩是我非常非常感动，非常非常感谢的人。不只是伊的机会，即阵是第一名，上重要的是三个囡仔妈妈。一位因的婆家，你看伊今仔的竞选的部分，婆婆已经在天上了，她还是秉持她的精神，一个当把婆婆放在心里的心腹，伊的人格绝对是第一名。伊予人安尼抹黑，被人这样子的污蔑，伊阁站在这，会哭，袂要紧，哭了安怎？目屎擦的，阁继续，阁拼。你敢要伊干嘛个咧？伊予人污蔑，你敢想讲伊得闭嘴？邱宇轩来闭嘴呗？不会，绝对不会，绝对呗。所以你要予迄支嘴继续讲，继续监督，继续来告本安的高雄个民进党，大家讲好唔好？好，谢谢。今仔已经要套中道，我讲实在，大家人徛在遮无离开，总是安邱宇轩最大的精神后盾。柯志恩，大家这边。台北拜托，台北拜托，邱宇轩一定要让他动算。台北是这个青岛会出席的所在，
安邱于轩是一股清流，一个妈妈，一个台北人的新妇，一个人的家后，每一个角色都做得非常的好，所以请大家支持邱于轩。但是麦哥大家拜托，机关支持邱于轩啊，市长嘞，柯志恩，柯志恩喊邱于轩协港，都重视教育，都重视空屋。都重视按中部的长照政策，所以请大家给我两个查某人一个机会，给我机会会当发挥我真正身为查某人的韧性跟努力，给我来服务大家，大家一定做放心的。所以今天站在这儿，特别拜托大家乡亲，一定要做邱于轩最强的后盾。邱于轩的后盾就是柯真的后盾，我们在这边深深一鞠躬，感谢安长为乡亲喜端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各位，谢谢，感谢。中华民国111年10月8日，岁数2020，农历九月十三，高雄市议员第一名金牌邱于轩，竞选中国，中国揭牌，华清华林华都祥。邱宇轩，邱宇轩，何子仁，何子仁，邱宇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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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梦梦水独家配方起入入睡关键，舒眠的元素能够安定舒缓神经，让你身心达到放松。当中有茶氨酸调节情绪，增强抗压能力，还有德国洋甘菊萃取物可以疏解焦虑，帮助睡眠。睡前的30分钟来一包梦梦水，白桃风味，酸甜好喝。